朋友，我是来自中国新疆的青然。今天我们来做一道非常攒劲的新疆风味薄皮包子。皮薄馅大的薄皮包子呢，在新疆当地相当的受欢迎。大块的羊腿肉粒与并不复杂的食材和调料完美融合，充分还原了羊肉本身的鲜美感。一口吃下去真的是超级过瘾，搭配上素抓饭或者是小菜，亦或是热汤，真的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开启啊。我们先来和一下面，中筋面粉400克，盐1-2克，搅拌均匀。分多次加入清水200克，水温呢跟室温差不多就可以了，不断用筷子搅拌面粉至絮状。揉捏絮状面粉成团，并充分的揉捏均匀。也可以用一半开水一半凉水的方式和面，那样类似于烫面的方式和面呢，口感会更柔软一些，但是我喜欢吃更筋道的，所以就用室温水和面吧。盖上一层保鲜膜，醒面20分钟。薄皮包子所需的食材呢，真的是相当的简单，非常优质的羊腿肉，还有皮鸭子，也就是洋葱。羊腿肉呢，最好选择带一些肥肉的那种，这样口感会更好。我们先把它切成片，然后切成条，最后再切成肉粒就可以了。新疆风味的薄皮包子呢，肉粒一定得大，记住一定得大。皮鸭子呢，也就是洋葱，切碎，不用切得太碎。切洋葱的时候呢，一定得快哦，当然一定要小心，不要切到手。为什么一定要快呢？真的是很辣眼睛啊！食材切好后呢，我们先放在一旁，取出刚才揉好的面团，再次揉捏。面团揉均匀后呢，再次盖上保鲜膜，醒面10分钟。下面我们开始拌馅料，所需的调料相当的简单，只需要黑胡椒和盐，还有一点食用油。我们戴上一双手套，充分的把肉馅抓拌均匀，记住一定是抓拌，用筷子搅拌达不到这种效果。接着放入切好的皮鸭子，再次抓拌均匀。放入盐1-2克，拔出皮鸭子的水分，还是抓拌均匀。优质的羊腿肉呢，放上这样简单的调料，特别能还原羊肉本身的鲜美感，所以一定要选择好的羊肉。平铺均匀，盖上一层保鲜膜，腌制10-20分钟。另一边面团也醒好了，我们撒些面粉防粘，将醒好的面团揉捏均匀，将面团一分为二，搓成长条，一定要揉得稍微均匀一些。将长条切成小剂子，大小呢是饺子皮的2倍就可以了。小剂子揉圆润后呢，按平，尽量揉得圆一些。接着把面擀成中间厚、四周薄的面饼，其实就是大一点的饺子皮。嫌麻烦的小伙伴呢，直接买大一些的饺子皮也是可以的。这个时候呢，蒸锅就可以烧水了，因为一会儿薄皮包子包好后呢，不用醒。取出腌好的馅料，稍微搅拌一下。拿出一张刚才擀好的大号饺子皮，填入相当足量的馅料，先把中间捏一下，这样好包。接着按照视频当中的方式，不断折叠，不断捏，不断折叠，不断捏。因为薄皮包子的个头比较大，用传统包饺子的方式呢，可能容易捏不紧。采用这种折叠捏的方式呢，边缘相当的紧，相当的紧。边缘捏紧后呢，整理一下，这样一个薄皮包子的生胚就完成了。按照同样的方式搞定其余的薄皮包子生胚。取出一个好看的笼屉，一定要记得垫一层蒸笼布，这个很重要。薄皮包子的生胚均匀的摆放后呢，我们的蒸锅就可以开始工作了。将笼屉摆在开水层之上，盖上锅盖，中火焖蒸15-20分钟。刚才看冰箱，家里还有一些木耳和芹菜，那么焖蒸期间呢，我们就凉拌一道非常爽口的芹菜木耳吧。煮熟的木耳，焯过水的芹菜，还有一些蒜子，味极鲜10克，香醋10克，蚝油少许，油泼辣子1勺，还有花椒油少许，
充分的拌匀这道超级爽口的芹菜木耳就完成啦。哎呀，既然拌好了，我就偷偷的先尝一口吧，嘿嘿。另一边薄皮包子也出锅啦。哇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热气腾腾，晶莹剔透。哎呀，这刚出锅的薄皮包子还有点烫，我们剥开来看一下，真的是皮薄馅大，仿佛隔着屏幕都能闻到肉香啊，可能会有些汤汁流出，一定要小心一些。哎呀，真的有点烫，我先放在笼屉中，先吃一块皮儿。哇，这个薄皮包子的皮儿已经跟汤汁完美的融合了，只用了相当简单的调料烹饪出的优质羊腿肉，那口感真的是太攒劲了，非常的鲜美，鲜美无比。而在一些餐馆中呢，薄皮包子上还会撒一些黑胡椒，我感觉这样也是非常的不错。另一笼薄皮包子也出锅了，热气腾腾啊。薄皮包子中的肉粒呢一定得大，大块的羊腿肉粒咬下一口真的是超级的过瘾，这相当鲜美的羊肉粒真的是既暖胃又暖心。薄皮包子呢经常跟素抓饭搭配在一起吃，那口感啊有一种特别的美好。一口薄皮包子，超级鲜美扎实的羊腿肉粒，再来上一口爽口的芹菜木耳啊，真的是烦恼一扫而光啊。简简单单一日三餐，谢谢你收看我的视频，请记得订阅我并点亮小铃铛哦。